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重型的大马力4轮拖拉机，全新的雷沃欧豹2204-RA。这款车匹配的是潍柴6缸高压共轨 WP7 的发动机，纯 TS 的加重型后桥，前轮胎16.9-28免维护的加大沉桥，带轮边减速，特制380升超大燃油箱，后轮胎20.8-38后配重双层，前配重80公斤乘16片。新款豪华6速空调驾驶室，音响、天窗、遮阳帘全部都有。全液压助力的转向，可调节式的方向盘，液晶的显示仪表盘。